老师那个时候的情况是跟他公公一起住？对，我们住在一起。就跟他公公一起住在那个时候，眷村是在哪里的眷村呢？就在这里，就这个改建那个你们刚刚过来的时候，有个红砖房呢，红砖我们现在3村，红的砖房呢。那个叫空军，现在叫空军3村，这里叫空军1村。那时候那个时候叫空军3村。那时候也没有3村1村了，那时候就是。树林头多少号就是这样，等于树林头的眷属了，眷区了。老师那个时候房子你还有印象长什么样子吗？那是竹子房子，它大概多大？我们还不错了，有一个客厅一个房间，因为我们分了前面，在这边我们以这里眷村以后面一个铁路为。以前有一个铁路，这铁路就是专门送汽油到机场的，那以这个铁路来分着，铁路前面、铁路后面，铁路前面的差不多大概都是，空勤人员住，后面的大概都是地勤，士官的多，也有还是有这个官兵的，就是铁路后面。那时候我们住在前面嘛，住在前面的话，那时候的房子是。他就是拿竹子编一下的，他大概1公尺吧，1公尺是砖头，1公尺高的墙是砖头，然后这1公尺以上的都是竹子编好了，里面塞泥巴，然后外面涂着白灰这样子。所以其实没有非常大的空间。空间的还好了，它那个屋顶是瓦片的，所以比较那个什么一点，因为这边老房子老鼠多，因为它是地下，以前是榻榻米，底下是空的嘛，以前是摆榻榻米，后来我们改成地板，老鼠多，蟑螂多，蚂蚁多，还有壁虎，跟动物园一样，跟你住的动物里面一样。有时候你晚上睡觉，那老鼠趴下掉在你的被子上面，就这样。所以他一说改建，马上我就盖章签名，我说我赞成。那个时候有军保吗？保险的部分没有。那时候我们有公务人员，不是公保，有义务队。有义务队。义务队就是空军医院，就等于空军医院就是以前的义务队的前身了。义务队会做什么事情呢？就是空军，就是医院了。就是他是在眷村里面还是在外面？就在这个地方，就是现在不是在眷村里面，等于在外面。所以说也有在里面的诊所什么东西在，那比较大一点就是义务队这样子。好像他们空军机场也有义务队。那义务队是指说军眷还有小孩子去看病不用钱，还是一点点钱？好像没有花钱，不用花钱。那挂号钱都不用的，都不用花钱。所以平常的伤风感冒打预防针，对，或者是什么小车祸什么的，就找他就可以，都不用钱。那预防针会选打，还是预防针是学校打的？每个我们那时候学校后来职小时候还没有，后来后来改国小时候就是卫生所每年来打预防针。那我听说过有打头虱的那个药，有那个 DDT， 那以前叫 DDT，打了以后就拿个毛巾把它包起来，把那个卵通通弄死了以后才那样。那也是义务队来的？不是，我们老师自己做的。老师自己做的。老师自己要帮学生去做去头虱。那例如说沙眼那种也有吗？沙眼是后来改国小以后，也是老师点的眼药，就反正一到时候，像那个健康教育完结束，那个朝会结束进来这健康教育，那时候就点眼药。那老师你们怎么知道说你们要做这些事情？是谁来教你们的呢？事先有一个讲习，是学校自己办的，卫生所办。卫生所到学校来办讲，对，给老师办讲习。对，他们护士就教我们你怎么样点眼药这样子，他有教过。然后你再给那些小朋友这样子做。
那个上面都有名字的嘛，哪一个小朋友的哪一个的眼药都有。以前不是点眼药，用眼药膏，眼药膏挤那么一下，金霉素的金霉素的就挤一下，对，那老师要做这个，然后用棉花揉一揉，把那个揉开，这样子。老师以前要做这样子的工作，对，揉他们自己揉，就是我们跟他点眼药点。那义务队跟军眷的关系是，义务队里面的医官都是军人，军人，对，医官都是军人，大部分都是男性。也有女性的护士是女性，也有男性护士兵，也有护士兵。那有分科吗？例如说内科也有妇科，有专门的妇产科吗？有妇产科、内科、外科，骨科大概就是这么几科。妇产科、内科、外科、骨科，对，就没有现在分的那么仔细了，什么肿瘤科啊什么的。老师，那个时候为什么你没有到家里附近的义务队去生产呢？因为通常不是说怀孕要在离家比较近的地方比较好。因为这个有几种原因啦。第一个，我是一夫子的话，应该比较安全第一，对不对？还有呢，这个义务队的医术啊，不怎么高明。不好意思，我们都叫他蒙古大夫了，不怎么高明。所以我们不敢在这里试，万一遇到难产什么东西很麻烦。因为我又是高龄又是2个，所以我不敢在这里试，我都到台北总院去试，就这样。那小孩子在教育方面有什么特别的补助吗？小时候读书他都是公家出的钱，学费都是公家出的。这个也是一般都有这样子的，都一样的。所以遗眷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的，遗眷没有什么。那也没有什么抚慰金什么的。抚恤金有，就你刚刚出世的时候有一笔抚恤金给你。大概是多少金额呢？老师还记得吗？不记得，反正就是一笔。反正他有笔钱给你就是了。就这样子。这是卖命钱的。对啊，这是卖命钱的。对，就只有这个东西。对，他以后那时候我们经过现在在当行政院长的时候，你遗眷有什么事情去找他，他一定跟你照办。真的。对，他对遗眷非常好。不过我也从来没有找过他，因为我没有什么困难的事情，有什么事情我都自己能够解决就解决了，不要去麻烦人家。他那时候是对遗眷非常好。金伯先生是有到你有实际跟金伯先生有什么见面的场合吗？有，我们每年，你那天不是在那个博物馆你看到了吗？我们每年圣诞节3、4对金伯先生都来请我们吃 barbecue， 那时候我们可以跟他面对面讲话。那里有一张照片，我跟我先生还有金伯先生在那一起喝酒的那张照片，不晓得你有没有看到？我看到，我不知道这是你。可是你不晓得是我，因为那时候跟现在已经50年，50年了，差太远了已经。不过我看到你那个时候有很多照片都是空军的夫人，就穿得非常漂亮的对，穿旗袍，对，就是这样。去那边开舞会。对，他每年圣诞节他都会来跟我们同乐。老师，重来一次，你会在结婚之前好好考虑一下你的先生以后如果要出，你会这样子考虑吗？不会，你还是会觉得我就是还是要嫁给他，还是这样，对，还是要嫁给他。可他那时候没有告诉你他要从事那么危险的工作。他没有跟我讲。不过我想，只要他跟我讲了，我还是会跟他结婚，还是会，就是不后悔。现在也不会后悔。对，过了50几年，现在也不会后悔。